曾经有人说过，说出来会被嘲笑的梦想才有实现的价值。本周浩翔要挑战的任务就是要跟火车比赛谁跑得快。虽然听起来有点胡闹，但浩翔可是很认真的要完成这个任务哦。其中浩翔跑遍了半个台湾，找到了一位曾经追过火车的人物，还见证了一段60年的美好爱情故事。此外，浩翔也想尽各种能让自己跑得更快的方法，还 cosplay 各种能跑赢火车的角色。让我们来看看本集浩翔是如何来挑战这个不可能的任务吧。现在是要干嘛？不是，这个路就这么一条啊，有这么一条路。哎，你约我来这边干嘛？是你约我来的？什么我约你？不是啊，我听说是你约我来，我才来。你约我来看什么？我爱台铁的。不是看101啊。阿姨，阿姨，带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演错了，你进来以后这个是要给我们啊，你这个推走了，要推走啦，这是给我们的，知道吗？嘿，啊你这个推走，哦没事，哎推走，很紧张的，不要紧张哈。对了，这样，哦，怎么会有一个箱子？这个要干嘛？对，打开来看看。嗯 ，Mission Impossible。啊，那坑道病，哎呀。工作人员有问题啊！阿翔探员、耗子探员，今天的任务是要挑战追火车，跟火车进行150公尺的赛跑。不是什么玩具火车，也不是儿童乐园的小火车，而是真正在铁轨上跑的火车。若你们的任务失败，制作单位会一概否认你们的存在，电脑会将在15秒钟后自动销毁。祝你们好运！啊，嗯。会自动销毁追火车？追火车，无啦，哎，人拢5秒销毁，那50秒销毁是安那？嘿，小久吧。哎，哎，免来销毁，这是哎也爆炸了。无啊，咱个坑家看免来销毁。哎呀，来啊，嘿，等他，我们等他。来来，销啊。哎，真的以为在拍电影哎。来，你销毁来。会有放干冰吗？哦，他会吃哦，蛋姐哦，蛋姐哦。听好吗？喂，快来！神经病啊！啊，一台电脑，啊，你看那个小伙，对对，一个礼拜，头壳受伤。哎，受伤，受伤。阿姨会骂。被阿姨骂。我说怎么追？对啊，不是玩具车呢，怪怪的哦。好，阿姨，怎样？开始暖身了哈。哎，这个黑衣人啊，今天下的这个任务挑战就是。150公尺之内跑赢火车，我跟你讲，就是我们的任务，完蛋了啦！怎么样？今天节目一定不够长。为什么？这随便也跑赢啊！抓这个捷运，捷运场差不多。捷运比较快还是火车快？捷运的起步比较快。捷运起步快啊？对。所以我跑了赢捷运，就跑了赢火车了。等一下，一定要好好跑。好，我已经帮你拉好那个距离。哦，你帮我拉好。对，然后我会带摄影师去沿路帮你记录你的影子。你带摄影机过去。对，所以是我跑，你跑。那你加油。那你在暖什么身？我要带。你从头到尾在暖身。我要带他过去，我跑我会受伤，好不好？你加油，等一下就要进来了。好，来，要来了，要来了。选手各就位，预备。阿翔，你这样很多，加油！阿翔，你这样很多，快点，阿翔，快点！哎呀，你好快哦，超快的，你超快的，有没有？我跟你讲，你到50公尺的时候，他被他追过去，哎，超快的，
我被追过去了吗？50的时候，50就追过去了。在50那边啊，50就追过去了。差不多。可我们距离是150哎。啊，越拉越远，会越拉越远。我这样子速度还被追过去？对。那谁办得到？那现在怎么办？没办法。这不可能的事情嘛。不可能。你还敢站在这里？你出这什么任务？这不可能。我想啊，这不可能。你知道吗？在演艺圈来讲的话呢，你也有知道，我是打棒球的。 俗称黄金二垒手，速度这么的快，这么传的时候还有办法接到自己这么强的头衔，连我要厉害。还是要讲一下嘛？讲一下。哎，速度这么快，我都追不上了。现在唯一可以追得上只有一个人。谁？那就是台湾最速男杨俊翰。哦，杨俊翰，哇，杨俊翰，对吼，有没有可能？有可能哦，不然赶快来帮忙好了。那找他来跑好了。那节目干脆给他做好吧。哎，我们节目名称叫什么？号角响起，我就是要整你，对不对？ 啊，这无可能！你是谁在追火车啊？阿翔，我们节目的宗旨就是要挑战不可能啊！相信只要号角响起，同心协力是没有完成不了的任务的。火车渐渐要起行，再会。 我的故乡，家亲情。亲爱的父母，再会吧。到底的朋友，故事啊。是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，追火车的任务，我们现在来到了石龟的车站。今天有非常多的来宾来助阵、来助跑。首先，来欢迎。 车啊，在这里，人家在这里，你搞垮。哎呦，很热闹，很热闹。你们真脑呢？真脑呢？我跟你讲，那台语很破。你再讲一次，真脑呢？真脑呢？真脑呢？对啦。我们这一集是追火车，我以为都是一件很会跑的来，怎么会是这些朋友们？好像很会跑啊！你看不出来啊？对啊。拜托，我们腿那么长，生来就是专门用来追火车。对啊，你腿还算长啊？对啊。你林博宇，你是？ 你腰在这里，怎样？你怎么来跑？我怎么没有？我体育主播哎。哦，对对对，体育主播哎。会讲，但是会跑吗？我还跑铁人三项，可以吧？哦，哎，干嘛打人？打人呢？这个就还，你还勾到了啦。好，还 OK 哦，铁人三项。对对对，铁人三项。我是体育世家。体育世家是什么？还好。体育世家是什么意思？ 我爸爸是大学的体育老师，对，腿长。你平常有在运动吗？当然有，我跟你说，我曾经从三重骑脚踏车骑到淡水去，蛮远的吧？哎，这个耐力是有，耐力是有，耐力是有，需要有些持久续航力才行。哎，这个很重要，这个很重要。好，那于师达，我是宜兰县的，之前的纪录保持人，400公尺跨栏，还有在香港的国际城市邀请赛挑战。 400蓝金牌，金牌，金牌嘛，要金牌就不一样了。这个宜兰的纪录保持人算宜，我们找不到台湾最速男杨俊安，我们宜兰最速男。他现在太忙了，先把我就可以。OK OK， 这个有机会，这有机会。战力，战力，这个可以。啊，旁边这位，你有什么战力？来，没有，好了，大哥，我们家的龙爷，你哪卡的吧？你是？ 我拄啊好拄到恁龙爷，因为我爱帮恁红路，恁才有法度龙爷。红路，你是石龟？石龟是？什么红路的？哎，红路的，你都是红路的，拢是红路的呀。认真一点，来来来来，这位是我们理事长来着了。哎呦，哎。
有黄理事长，因为社区发展协会的理事长，黄理事长，你好。你刚刚讲到一个重点啊，我们要跟火车赛跑。对。为什么选石龟？因为有人说这边啊，刚好跟轨道旁边有这个马路，可以让我们一起跑。对，刚好平行。平行在哪里啊？那一段路在哪里？啊，就在我们车站的前面这一条。就这一条。对。哎呦。哦，所以这边会有火车经过。对。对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非常适合的场地被我们找到。啊，你差不多多长？差不多500公尺。500公尺，哇，所以才适合我们。对啊，后面再往弄个再。载林站。呵，所以我们跑多少？我们只需要150就好了。100。有500只跑150，有点浪费。我们是要稍微先了解一下，因为我们要来测一下秒数。对不对？对。啊，理事长，真的麻烦你，我们比赛的时候，你要帮我们封路，好，安全啊！哎，要怕我们车子进来，我们就危险。OK， 真的，火车真的来，你看后面嘞，就是这一条，就是不要跑，你不要跑啊，有种你停下来嘛，啊，会怕对不对？不要跑，停下来。他真的停下来了，然后嘞，现在来，然后嘞，没有个性嘛，叫你停就停。OK， 这样子。我们先来这个测一下他们这个距离还有那个时间，我们也要一个目标嘛，好不好？理事长，那个我来用这场地啊。OK， 没问题。一起出发，好不好？一起出发，满你啊，来。哦，什么都唔惊，水啊，一，哦，用真行。好，各位，这里就是火车头的起点。我们现在呢，就来量一下，大概抓个150公尺，真的又直又长。嗯，对啊，这个跑道很适合。对，真的。今天哦，要赢火车哦，就看你了不了解对方了。哦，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。怎么样？你了解多少？铁道兵的概念。对，一定要了解火车。哎，来，你这边，我这边一对。哎，来，怎么样？来，火车的歌 PK， 火车的歌要 PK 哦。输了要惩罚。好，来，回家。刚唱过了啦。回家。唱的不错吧？这什么歌啊？大家都听得懂。大家都听得懂吧？回家，行到伊的阿妈伊的丢，哎呀，崩卡。秀清姐的车站。火车已经到车站，阮的目眶渐渐红。哦，够有啊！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越过高山，越过小溪，不只是几百里。出来一杯芳茶，你要载阮去倒位打拼？无火车。买房车，买房车的那是客运啊。买房车，所有客运来。你怎么没有来？这个是不要乱接。这个是什么处罚啊？这个戴耗子的面具要干嘛？怎么走路的？整集戴耗子的面具就是处罚。不是，你拿好。耳朵拿好呀。这个是要这样。哎，要一个 GoPro 的。有，侧面这样子，有这样。看得到他的脸吗？这样子，啊，这样子。怎么这样就松手了？被扇脆背了，扇脆背这一句台语还讲得不错。对，哎，你以为只惩罚一个吗？哎，惩罚一个而已。不是啊，你来也没有什么，还没有什么表现，这一次表现一下，表现一下。对，你说这个算什么表现？这不是惩罚吗？给你，要你又拉不过他，这是惩罚。这是什么脸啊？高一点。没了，高一点。包啊！就是这样。哎。你这个根本是刚刚在休息的时候自己就想好了嘛，所以不好意思，你现在讲太多话也是要惩罚。我刚刚都讲好，我差点输了。对啊，刚自己都想好了，这怎么公平啊？不要玩这个不公平的啦！我玩在脸色掉，不是恼羞成怒，直接把东西。哎，你来！好了，不要在那边呛家了，我们现在先把距离拉出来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我说耗子啊，你是不是搞错重点了？我们本集的任务是要追火车，不是要玩猜歌游戏啦。何况你都说知己知彼才能百战百胜喽，那是不是应该认真测量一下你们今天的对手火车到底有多快呢？150公尺，22秒25嘛，22秒啊。22秒，所以是150公
次我们要跑22秒以内才会赢。对，应该说以前如果讲100公尺，因为以前100公尺是跑16秒多，我也是15、6秒。如果150公尺就是24秒多，哎，可能会更弱，因为后来没有体力。26秒。啊，那刚刚22秒，哇，那这个真的其实有赢的机会耶。哎，你不要，等下你讲，等下不是因为他听到有赢的机会，他听到2526哦，差22好像不远，对，不远，所以是有，可是你知道差这30秒是距离是很远，对呀，拉大概50公尺啊。你觉得有没有机会？150。专业的，我觉得很拼哦。很拼吗？对啊。100公尺你如果不是跨栏100公尺，你跑多快？以前当选手的时候大概就是10秒尾巴。十秒尾巴，11秒准则，对啊。那你有办法150而已啊，你一定可以赢啊。可是以前的事情，而且你看150又多50公尺，你会没力。那我跟你讲，我们要稍微找个地方来练一下这个跑步，这个感觉先抓回来，对，好不好？明天就要比了呢。对，要最速成的速成班，好不好？来，选手长，干！挑战追火车的时间所剩不多啦，还好阿翔准备了一个最速成的速成班，大家可要认真练习，可别辜负阿翔的一番苦心啊！没有错，我们要想尽办法找到最速成可以跑很快的方式，所以我们现在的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脚。我是丧尸啊，丧尸啊！大家有看过那部，看过那部电影哦？追火车追超快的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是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？这个节目可以不要这么荒唐。这是谁的 ID 啊？等一下，这样是要干嘛？大家等我一下，去尾声。你很 boring 哎，为什么要扮丧尸？是要干嘛呢？哎，我觉得丧尸啊，因为追火车这个画面是有的，我觉得还算合理，嗯，好不好？啊，你这个是什么？你什么？你想过火车的感受吗？你是火车，我的对手是火车。对。那你前面有讲，是不是要知己知彼才能百战百胜？哦。所以我要扮成火车，我要来体验一下火车的感受，然后把我体验到的跟你们说。火车头前面有个人脸，就只有他而已。哎啊，这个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什么啊？他扮什么吗？谁？还真的有人知道。火影忍者在干嘛？火影忍者要干嘛？他是忍者啊，跑得很快啊。真的吗？他怎么跑的？他在跑的时候怎么跑？他就是没有风阻的，这样手要板这样。真的假的？对。然后嘞，就这样冲出去。好，那你等一下就这样冲。你这样，你等一下就这样冲，然后你跌倒，你会整个用你的刹车。对呀，没有风阻吗？我们平常这样子有风阻啊。嗯。这样子哦，这样没有风阻。对。那我这样风阻会不会很大？会。他们有的是这样。是这样，有的人是这样跑，我感觉。他们真的在失速列车里面有追火车，哎，有啊，一追都追上去，追多快啊！对，然后后来他们都扒着火车这样子，对啊，很屌。哎，还是我来追这台火车。对，好，你等一下你就追它。我等下追这台啊。对。啊，这是什么？阿拉蕾就是力气又很大，然后他跑步又很快，对，没有错。所以他跑步的时候，大便拿他的手会这样子，然后这样。这样会快，我跟你讲，快到脚看不见，你看，有看到我的脚吗？有看到你的脚，你整身我都看到了。一种飞机的概念，哦，起飞，对，机器娃娃，我很快。好，阿力真奇，我扮演就是猎豹嘛。猎豹，对啊，猎豹最快的动物，世界上最快的动物，时速可以120公里，哎，哦，所以你跑的时候要跟猎豹一样，这样跑。好，那你等一下就这样，四只比2只还快哦，四只手抓地力有没有？哎呦，我们要尝试，可以哦。那你等一下就这样跑。最那这位先生，你这只鳄鱼是怎么了？你怎么？你很没礼貌。你很没礼貌。人家是小青蛙。你怎么会扮一只？这是什么恐龙？这是龙啊，红龙啊。什么恐龙？恐龙？恐龙啦，迅猛龙。迅猛龙吗？对，最迅速、最勇猛、迅猛。讲了这么多，那我们来跑一下。好。因为我们现在把这个拉到操场来了嘛，操场就先来测我们的秒数。我们已经知道对手的秒数了，对。接下来就是测自己的秒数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可以吗？女生先来啊。女生先来，然后再来男生，好不好？女生来，女生来，准备，来准备。
掉眼神。雷震还有跑到一半，你跑到一半眼睛还掉，你看你在找谁？你在找谁啦？我以为到终点了。没有啦，到这终点站啦。回来回来回来，因为刚没有问到。是是是。平常你们应该说以前100公尺的速度，大家还记得吗？高中的时候大概16秒，16秒吧。那你呢？大概比较少一秒吧。15秒厉害，啊你嘞？大概比他少一秒吧。你不要乱讲，这没办法求证。高中，所以如果是叫50公尺减一半的话，应该还要再短一点。对，16秒应该大概7、8秒了。7秒，7、8秒了。7秒，对，7秒。那小火车几秒？哎，小火车11秒03。11秒03太久了啦。11秒03如果变100公尺的话，就是22秒哎。那150嘞，不就30秒？30秒啊，没力啊！不行，你不行哦。杨晨，那个杨晨曦几秒？阿磊是10秒90，一样嘛，差不多啊，差不多啊，拼压线的，差不多啊。对啊，火影忍者，火影忍者8秒88，哦，8秒88，好强哦！哎，888，哎，888有机会哦。所以你刚刚那个差不多十六嘛，很赞呢。对，再一次是这样跑，就是这样，我就这样跑。哎呦，哎，这个速度，风阻减少风阻，你有机会哦。这是女生组，女生组，他男生组不知道怎么样。好，我们来跑一下，换男生组就。来，累爆了，恐龙也好累。我听到没有？我想累爆的成绩我们就不用看了。哦，累爆，我劝你们不要知道。多少？31秒，比火车还慢。什么最速栏？对啊，很累。依然最速栏。哎，不要用累爆。看一下，恐龙猛啊！恐龙多少？恐龙迅猛。14。啊？十？你会不会念？14秒19。你跑得比女生慢。哎，你跑得比火车慢呢。哎，你脚要这么开，还要边叫哎，你以为哦？我跟你讲，就丧尸跑最快，而且我还真的这样跑全场，超快的，就像最后进站，超快的，难怪追到火车，你有机会追到火车啊？多少？我猜大概6秒，真的，哎，11秒72，啊，也还好，11秒72，哎，所以他被恐龙，是火影忍者最快，最快，哎，而且我还第3名哎。不是你们这几个烂东西第三名，是什么啊？你们讨论这些根本没有用嘛？男生是最弱的，男生是很弱，我们不能这样跑。知道他会这么好来踢笑哟，行不通啦，这不行啦。对呀，哎，我觉得应该至少要有个什么诱因之类的。什么诱因啊？哦，好吃的东西放在前面。对，那像阿翔他有没有？他给他掉个1000块有没有？好，现在这里对。之类的，前面有东西追他，或者是后面有东西追他。对，如果说后面有东西追，肾上腺素激发嘛。对，要不然怎么会讲狗急跳墙呢？对，没出来。扮成这样干嘛？对，如果真的有，没有狗叫，狼犬。那个军校就是训练这种狼犬的，对，你知道吗？他训练的时候是怎样吗？他就会有一个啊，就是这种，他会一个这种哦，然后套在手上，套手上那个狗看到这个就会去追他了。他一手上怎么刚好有这个？啊，你那狗我偷给你，你找他了，对，找，你不要开玩笑，找了，不要开玩笑。撞击的感觉，你被撞到，有撞没有撞你？他是咬你的头，不是他，是冲击力，对，有撞击感，哇，跳起来了，撞击感，所以我刚刚上腰好像有点死，被推，你要赶快放啊！不是，我一开始没想到啊，只想到跑啊。哦，
没有觉得来，好像有几步很快耶。我觉得这种训练，你刚绕跑绕的绕跑。我跟你讲哦，刚刚那个秒数没有记到，可惜啊。对，你要等一下啊，我们要记到啊。我跟你讲，等一下那个你尽量跑50公尺，再被它咬到，这样子我们比较好办。那个数据比较准确。对对对，一定要量出那个数据。哎，好嘛，你在那边军校，你是动作头一天来落起来啊？我还在走一个红高啊，叫一摆，你在军校哟？没有啦，我有跑过也就算了，对不对？而且今天我们有发来宾嘛，干嘛弄主持人？对嘛？对嘛？发来宾来来来，没有发来宾，猎豹，我戴安全帽，我比较安全啦。火车嘞，猜拳自己猜拳，要感受一下，猜拳猜拳，好不好？我们要感受一下，猜拳来来，四位猜拳，来哦，来来来，感受一下，快点，要出什么？你要出什么？剪刀石头布，好，你啊你啊，哎，一个，没有啦，输的，剪刀石头布。哦哦，改赢的了，现在改赢的。啊，为什么？你看这样改超快，剪刀石头布。哇，火影忍者可以耶，可以跑最快。你刚刚真的好玩，你不要怕，你不要怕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你在跑的时候手都在抖，刚好，而且刚好给你这，我刚刚有讲到一跑完我就讲到，怎么样？这几天就今天好好训练一下，明天有机会赢我，对，刚好就落到你了。刚刚你888嘛，对对对对对，八了，来就666。好，我们讲好要多跑几步，对，多跑几步才会追上。来来，手套来，手套来，好来了，等等 ，ready。Go！ 好，跑跑跑跑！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！他好远，他好远！哇！他整个把他扯掉！哇！他整个把他扯掉！他整个把他扯掉！太厉害，太厉害了！哇你嘞！他不放的话会摔倒，会摔倒危险。好棒哦！哎，你好棒哦你！哎，跑超快的！你快一点！要跑9秒？没有啦，才刚3秒啦！你要侧着跑，我就可以跑9秒了。我跟你讲哦，而且你刚一扑上来，你马上丢掉哎。对。那个旁边那个拿那个什么教练是不是？他说你是专业的。专业的。他说如果你没有放掉的话，你还会被扑倒哎。刚刚有觉得感觉什么暖流在转？我觉得我脚装了那个电动马达。明天追火车就用这一招了，就放狗了啦。好，我们跟那个看教练那个有没有空把狗带到现场来。有没有空把狗？不要一只，带十只。带六只。一人一只啊！明天不要套那个保护的，更快。你没有套那个了？不会，不会咬。我跟你讲，套在头上。套在头上。玩这么大话，对，我知道了。这个套头你不要戴，然后我们都做好。那这样，你们都各自提出这一点，我们今天先练习。怎么有用啊？哎，阿贝，你刚刚说什么？你们教练没有用啊？什么真没有用？我们刚刚成绩有速度有比较快呢。跑步他们要把动作姿势做好了之后，练习才有用的。哎，阿果在追你，你还有办法姿势做啊？姿势都不对啊！再怎么练都没有用。哪里姿势不对？他刚刚这样那么快，哪里不对？在，大哥，啊，你来这看龙眼啊？你有哪好嘿啊？有哪有成功多管闲事呢啊？平常有在跑步吗？你有在跑步吗？有啊，你有在跑步？我在比赛，你在比赛？比赛啊！我毕业长期前进啊！啊，长期前进啊！所以你是跑什么？100公尺还是50公尺？100公尺哦。跑100公尺可能要跑20秒之类的，没关系。长期之秒。你是跑20几秒？嗯，12秒6。啊，12秒6，你买欧贝够？你买欧贝够啊？你买的欧贝够？嘿，我机器人妈妈跑过12秒的。那大哥你几岁了？请讲。58岁。你18岁？你58岁？你大姐不行，你跑到欧贝够？我不想你跑了。哎，看那个样子，我们看样子也差不多是50几岁，差不多。然后100公尺跑12秒6，对对。哎。是12秒6。会，今天我们刚好穿情侣装了，好不好？大公，我给你配，我穿衣服，你戴头套。我们来一个男子汉的。哎，对，他讲的也没错，好不好？因为他也是随口讲讲，他只是想要露脸上个镜头。我说我跑12秒6，怎么知道真的假的？大哥戴这个 OK 吧？可爱啦，可爱啦。你装个迅猛龙来看看。来装一下。
我惊掉。好，那我们跟这位大哥耗子跟他 PK， 切磋一下。来。哎呦，他来了哦！开始了，我们来看阿飞的速度。好，拉开了。哇塞，超快的，超快的。这边请，这边请。哎呀，刚刚对你失礼了，失礼了，不好意思。请问一下，怎么称呼？我姓石，石头的石。石头的石。石头的石啦。石大哥啦。看好你了。大哥。对呀。刚刚很看好他。他明明就一直不看好他。石大哥差不多跑20公尺的时候呢，距离慢慢给他拉开了。那个拉开的那个，哇，距离快。耗子跑了几秒？耗子跑了7秒的有数。耗子跑7秒。那快8秒了，对呀，那阿贝不就5秒？差不多，我跟你说，阿贝跑6秒83，哇塞，整整2秒多，1秒多。那这个跑短跑的诀窍在哪里？短跑，就是要把你的基本动作先做，基本动作，姿势要先调好。这样子，我们这样子练哦，也根本就没有章法嘛。不如我们请阿贝，哎，你还有你这个下午时间有空吗？有。那可以跟我们一起泡个茶吗？可以。谁泡茶干嘛？每天要比赛。我们在这个短短的时间速成班，你调一下我们的姿势，好不好？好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可以吧？这一身衣服换掉，正式的。对啊，我一直这样，这样。干嘛？阿妹，我去换个衣服啊！那。来这比啦，没有错，这是到位。九姑啦，九姑就是石龟啦。没有，九姑当今天的庙会吃贡姑啦。喂，没有糟糕哎，绝对没敢赢啦。别敢赢啦。那这个石龟车站旁边正好有这一段这个柏油路，这一段跑道。哦，那轨道就在旁边啦。没有，但是我准备赶回家，要来赛跑啦。要来加拼，阿爱讲安那，你等。加油！1500公里已经到下一站了嘞，150公里，好不好？就在这个短距离的这个路程，一定要把它赢过去，好不好？那我跟你讲啦，我这样看一看哦，就李毅啦，没错，李毅，李毅，你不要跑，为什么？我最强嘞，变小，我是为了跑步而生的女子，哇塞，哇，好敢讲，腿这么长，你就预备动作来看。选手跟哇，这样，为什么？那你刚刚在训练的时候，刚刚在练习的时候也是跑了2光2光的嘛？对呀，2光2光那个火车拜托，阿妈，你感觉这一个上老早安尼你看起来？大家都上老早。你选一个上去啊？你脚比脚较长，哎，没一定的啦，速度要紧啦，哎，那我们女生派一位出来跟火车先 PK 啊。好博宇哦哟，对，体育主播不是浪得虚名啊。体育主播哦，好不好？你体育主播以前也没有在跑啊，其实也就是捧个麦克风而已。体育主播不就是不能跑吗？哎呦喂！讲一讲，等一下，讲一讲火车跟你呛呛话，你给他呛回去，跟火车呛呛，来看那边，跟火车呛呛。你不要走！好，你吓到海啊！
猜拳好了，女生猜拳。猜拳哦。猜拳了。好了，来来来来，刀石头布。哎呦，真的赢哎！大家都想跑，就你猜赢了，好不好？那就是博宇了，好不好？博宇跑第一 round 啊，那当然，这个怡然最速男也要跑一 round， 好不好？那浩翔也要跑一 round， OK 了，好不好？那你们觉得哈？你们觉得啦？我们今天跟火车赛跑，我们会不会赢？啊，林博宇先跑第一棒跟火车比赛，林博宇会不会赢？会还没呢，会还没哦。好了，那林博宇准备一下，时间抓准了，第一棒就来了。Let's go， 来就位。选手各就位，预备，进来！哦，走了，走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超热血了！有需要，王林国宇，赶快，赶快，他要加速了，快点呐！啊，被赶过去了，被发现，差太多了，差太多了！你连尾巴，你连屁股都跑出来！哎，你中间有一段有赢哎！来来来来来来，这个一定是我拼他起步慢。对。大概差不多在75公尺的时候，已经完完全全被追过。我们只求你屁股可以赢他这样。差一点点哦，看到。结果连屁股也输掉了。哎，这个他追，你看他跑了几秒？你干嘛？我在提点呢。跑过来，哎、欸，你现在就跑，把体力跑完，等一下怎么办？这我也是要过来主持的，摄影师也跑过来，对，赢了还输啊？输惨了，输很惨，连屁股都输，连屁股都输，27秒58，27秒，你看，27秒58，你也闯完了哈、哦，我闯完了，闯完了，这个整个训练下来，然后到现在跑完，天哪，怎么可能？这种东西跑不赢，但是我还是要。听听看看我可以能不能看到他车尾灯这种心态去跑，那在过程中我觉得这是一种很热血的感觉。他应该算是最后的体力不够，哎，不知不知，前面还赢了大概5-6秒，一定要赢，前面一定要赢，前面一定要拉开，后继无力，对，后继无力，好不好？不要说150了，我们接力。你比较镜头就说吗？就是75了，怎么样？一半，一个人75了。其实接力不见得一个人跑的速度快，对，只是因为我们的体力耐力，因为没有像这个运动员那么的厉害，对，所以我们用接力的方式。但接力中间衔接的部分是会慢掉，对啊，对不对？换我们接棒了哈，来怎么样？我们现在要分一下棒次，接力哈，对啊。我跟你讲啊，我刚刚已经分析过对方的实力了。对方实力怎么样？一开始我先跑，一定十拿九稳，因为我的前面爆发力非常。你讲这个不是屁话吗？今天谁先跑第一棒，绝对是十拿九。重点是你要把它距离再拉开一点。一定拉得开了。拉得开吗？拉得开。然后我们用接力的，我们不要用接力棒，会掉棒，打到身体就好。打到就好。我跟你讲，那拳击要上去之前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教练会怎样？就这样子敲一下嘛，不是吗？教练会这样，这样，会先呼他巴掌，然后他整个肾上腺素会起来。那我跑激起他的斗志。阿强，有你这样子，我已经可以用牙起来了。我准备巴掌牙。我感觉你一定跑了萤火车。没有打脸的啦，就是碰到身体的。而且我对我已经想好，我们是拉75公尺嘛，我大概会退到比如说68公尺左右，差不多。你差不多50几的时候，我就已经速度也要出来了。先助跑，那就坐。哎，快点，阿强，哎，来，哎，快，啊，你要一直赶快上来啊。到那边会没力。你没有拍到我，我跑不了。现在就把体力用完。等一下，你等一下不要搞梗好不好？我们没有办法跑第二次，好吧？比如说这样，我就在前面再加速。阿强，哎，赶快。阿强，这样子会
啊，这样会冲啊！啊，这一个夹子。阿你袂使吗？阿你就好啊，好不好 ？OK 了，那你第一棒，阿你要听鸣枪啊！啊，准备了，准备了啊！我去前面接你了啊！加油，火车来了！很紧张哦，心一跳哦，一直跳，一直跳，一直跳，跳很快。预备。有点动力，我们还有一位老先生来了，你好，先生，阿贝，先生还好吗？阿贝，阿贝，阿贝，我们真的很尽力了。不好意思，你们是主持人，你们还是要讲一点话。对，我有点干哎，不可以整场都来宾在撑啦哈。跟我们讲话。哦，有一点难过哎。为什么？有点难过。差一点点吗？隐没有没有，其实刚刚是差多少？其实稍微大概差三秒。那个。三秒，在讲什么啦？所以你们可以体会刚博宇的感受了吧？三秒，你们跑的速度好像差不多。你们前面真的是还是领先的，可是接棒的时候，我前面还不错吧？前面很好吧？但其实前面火车起步真的比较慢啊，这是事实。所以你超越火车，算是会挑棒次啊，算是会挑啊。你算是比较行。所以是没有没有，第二棒真的会有压力，压力是因为他眼睁睁的看火车就要开过来了。然后呢，在边跑的时候呢，眼睛还是会真的瞄一下火车，真的快来了。说实在，很失落，很失落。我在后面看，然后火车这样扒过去的时候，我心里又快哭了吗？对啊，是真的很难过。那个背影。我觉得，而且到最后面的时候，就是自己的那种耐力了啦，整个大腿的那个耐力，因为开始有一点点微微的要腿软这样。对，而且不能放弃。然后好像没有气上去啊，好像有点空白，你会吗？会啊会，就是头会有点晕啊。你知道我跑完一个小时，我现在头还挺晕。我一开始真的认为是有可能成功的，但我没有想到速度真的差这么多。那确实，我们今天是失败了。哦，那最后跑向终点线的时候，还没有到终点线的时候就已经有点难过了，因为我知道我再也赶不上他了。阿翔一开始。我交棒给他的时候，他的速度已经到达某一个程度了，然后飞快地冲出去，我真的觉得我们会赢。但是后来他火车超过他的时候，心里真的那个沮丧感就这样砰，就这样掉下了。一个人的接力的都失败了。对。那现在剩下你了，于思达。起来。你有没有办法替我们挑回来？我想他一定要不一样的。因为我们一个人的也不行，两个人接力也不行，因为接力真的中间那个，我们也没有浪费太多时间，我已经在跑。我先跟你说，发现你已经跑很快了，已经开始在起，一定要起步，不然没办法。跑很快了，你一个人跑，但是中间我们放差不多五个跨栏，让它跨。还有当年呢，跨栏。那我们就是我们先让它热身一下。来，我们先闭上眼，这样，哎这样。我们是跨栏。哎，对，这样。哎，你要多快？这样子。你要多快？不要太近。这样。不要太近。啊，再低一点。好，我们现在让那个，我们现在让于思达先暖身一下。预备，于思达，开始。跨栏，对，要这样这种感觉。哎，对。对。就这样子啊！而且哦，好快啊！他后来越来越快，因为呢，他这样跳起来有点在飞的感觉。对，领养。哎，你就用领养，领养的方式。这样我帮你想的这个方式，你觉得 OK 吧？我觉得可以，因为我一个人跑，我觉得比较 OK 啦。因为交给你们，我也不放心的。他哦，好适合在草原里面生活。领养，我感觉他在飞的时候，旁边还会有大象啊，狮子在后面追我这样，然后得打视角的。那你讲的很好，我们都在柏油路跑。你跑农田，我在水沟里用油的，好了，现在交剩下最后一棒了，好了，交，来，加油，把那个在香港拿金牌的那一面实力拿出来哦，好，啊，筋都拉好了哦，准备好了，我把最近筋丢起来，看那个靠隧道，靠隧道了，哦，选手已经来了。
选手来喽！那个是我们里面最有机会的，对对对，他再不赢就赢不了。大家都好紧张，连加油的都好紧张。哇，好快哦！有机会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！快追上，快追上，快点，快点，有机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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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们先聊一下，现在举手。对，他现在先让他喘一下。他刚刚最后有没有冲破终点线？他有一个很专业，这样要举胸哎，一胸，哎，转圈圈，转圈，一胸，哇，我好累，别让我休息。好的，让他喘一下，让他喘，先不要讲啊。真的成功了。大概赢三秒，有嘛？大概赢三秒呢，所以我们人质可以在一次的距离里面超过火车，可以追赢火车。真的，哇！哎、欸，我们有被激励到了，有，其实是你们激励我，因为我刚看你火车追过背，有点凄凉，我觉得。真的，凄凉什么啊？我觉得我要幽灵报仇。很难过，谢谢你帮我们报仇。真的，连训练一整天都有人错了。你真的讲到我们训练那么久，总算有人过了，好不好？而且刚刚算是于市长把电联车拔给，接下来下一 round 是挑战举光号，举光的，然后进阶自然号，现在就高铁，没那么厉害的、啊，感觉怎么样？感觉？我觉得就是火车后面追，压迫感真的超大的。对对，我们体会你们的心情。刚刚讲还有偷瞄他，对不对？一定要瞄，越来就越近，越近，越后面越没力，你就会硬掉，身体都僵硬了，然后你还要维持那速度，哇，真的是很有力，有差有劲，小火车抛在后面，真的，有几次。哇，我们今天也真的算是完成了一项莫名其妙的任务。对啊，莫名其妙。不要说莫名其妙，真的认真起来就觉得很热血。对，所以你看啊，一开始我们虽然接到追火车这种任务，然后就这完全是莫名其妙的，对，然后不太可能任务，但是事实上就是这样子。如果说呢，你在你的生活周遭里面，你一开始就觉得失败，那你永远都不会有那种坚持，永远没有办法朝着梦想前进。而且你真的朝梦想前进的时候，发现周遭的人都在帮你加油。是，今天这些石龟的乡亲，多感人，谢谢你们，谢谢啊，谢谢大家，太感动了，谢谢。这是追火车任务，谢谢。到最后，真的挑战成功了，我觉得那种喜悦是很难用言语去表达。而且我又看到比赛中那个博宇啊，跟浩翔两位大哥，充满了拼进去那个拼斗的精神，让我觉得很感动。大家以为节目就这么结束了吗 ？No No No！ 其实浩翔在完成这项任务的过程中，发掘到了一段感人的故事，更找到一位有上千个火车收藏品的火车达人哦。让我们把时间拉回到事情发生的那一天。啊，这不可能，你是出的什么题目啦？谁在追火车啊？有啊，当然有啊，就在那个新竹核心车站呢，就有啦。新竹什么车站？新竹什么？核心车站呢？核心车站，他有追上吗？有追上哦。核心车站。对对，在新竹。你以为你这样子蒙住就可以乱讲话，对？你好好讲，哪里？你好好讲，讲话要负责任的。你欢迎进入演艺圈，你好好讲来。为什么你晒太阳的时候要戴着这个防晒啊？脸巾你，他去游泳要戴脸巾你，是吧？新竹哪里？带我们去。好，好，没问题。好，什么核心车站？有人追我车，来找出来，找出来。浩翔，你们不要不相信，在新竹核心车站可是真的有人成功的追上过火车哟，而且其中还有一段美丽的爱情故事呢。当年一位男孩因为错过了开往学校的那班火车，于是下定决心沿着铁轨就追着火车的后面跑。这位男孩当时心里想的不仅仅是追上火车，
还有当时正坐在火车里每天与他一起上下课的那位女孩。男孩担心如果他没追上火车就没机会跟心中的女神告白，还好最后男孩不仅追上了火车，也追到了那个女孩。而男孩当年追火车的车站就是核心车站，也因此核心车站被称作是爱情车站。而今天浩翔来到这里，是否能找到当年那个追火车的少年呢？奇怪，啊，这是你？你怀疑啊？对，我怀疑啊，被卖脑啊啦！啊，你追火车？真的假的？你这样是你？真的？人家以为我们很 C。对啊，对，这样我尽量演很自然。那我可能是你，你卖 gay 啊？不可能，不像吗？你追火车？追火车。真的是你哦？是。你为什么要追火车？你怎么那么傻啊？那一天是考试啊。哦，要哦，学校要考试。那一天发生事情的地方就是在这个车站。对。在这一个地方。对。在这一个月台。这个月台的那一端。那一端。啊，那时候火车已经怎样？启动了。火车已经往这边。往这边。往这边开。啊，结果你呢？没有在上面。没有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然后沿着铁路。追啊，就追，火车在前面开，我在后面追。从核心到九站都是要2.2公里，可是很奇怪啊，这个为了考试追火车，为什么这边变成一个爱心嘛，爱情车站？为什么是爱情呢？应该是学业车站吧？不，因为我心中是为他而追，隔壁学校的一个他，为了追女孩子啦，一定要跟他考试，要考上嘛。哦，所以车上有一个你喜欢的他，你要追到他。对，人家说你最得意的事是什么？哎，说追到同志会，我这样讲的话，就把追火车这件事情除外了。你老婆就是他？对。哦，你后来也追到他？对。哦，真的？你不止追火车，你还追到他，然后他变成你老婆。对。哦。哇塞！断考根本是个幌子，根本是追马子。对，追马子嘛。那智慧姐今天有来吗？洪智慧，哇，就爱洪智慧。那不可能，一个人都开出来了。这位就是女主角哎，智慧阿嬷了，阿嬷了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一来就牵着手，你看。哇，好有爱，好有爱。这样往来多久才变成男女？好久哦，5年，五年，现在你们不可能等那么久，那5个小时就牵手了，还5年，我牵小手就是5年才牵到他，5年才牵到手，哇，这什么年代？你这中间有没有很想主动牵他的手？不会啊，我也很那个啊，你忍住嘞，啊，所以是你被牵到的时候有没有被电到？其实小女生是很紧张。已经很紧张的啦，这个时候。从那一次一签到现在几年？那个是民国几年？51，51，52，谢谢啊。51年，现在107啊。7年，也56年。56年，50多年，快要一甲子喽。执子之手，白头偕老。就是在讲这里，头发都白，头发白，他的也白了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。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一路上收藏点点滴滴的欢笑，留到以后坐着摇椅慢慢聊。我能想到，我觉得很羡慕哎，就是这样子50-60年老夫老妻，然后感情还这么好，就如同他们所可能结婚当年所许下的心愿，要幸福一辈子。他们一直在走自己的路哎，好棒。我也很希望我的爸爸妈妈可以看到这一集，然后他们不要再这样吵吵闹闹。有时候人家说吵吵闹闹一辈子也是幸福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开开心心的，像他们这样非常和谐的，也是很令人称羡的。我们好久没有讲的，我们一定要一直幸福下去哦。啊，如果每次出外景，然后回去这样，我们就会全家拉着转圈圈讲这一句话。看到爷爷跟奶奶相处起来这么可爱的样子，大家都觉得好温馨哦。爷爷跟奶奶，你们要像浩子说的那样，要一直幸福下去哦。而今天浩翔来到这边，当然不能只有这样，
其实有偷偷准备了一些小礼物要送给爷爷奶奶哦。这一束花也来送给啊奶奶哈，由爷爷来送给奶奶啊，真的像祝福你们，真的像奶奶所说的，这个永远健康快乐。那我就说感谢我们相逢60年，送给你。还有另外一个小礼物，这个小礼物啊，来我们来把它打开来看看啊，小火车装的礼物，厉害啦！哇塞，这个厉害了！新竹高中，这是你们当年的制服啦。谢谢你们这么不会不会不会，没有，其实是希望说，可以的话，帮我们换上这一套，让我们跟你合照一下，可以吗？让我们重温旧梦一下，我们来合照留影一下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请爷爷穿奶奶的，因为他们已经融为一体了嘛。来，让我们。cosplay，cosplay，来，让我们来换一下，来。谢谢你在我身边，雨天、晴天、大白天，走你旁边比走地下道还要安全。我的缺点多过于我的笑点，你却说没有酸的就不甜。谢谢你在我身边，今天、明天到永远，放我一个人太久会有一点危险。一起看从播闹到三更半夜，我觉得这就是我想要的，这就是我想要的，这就是我想要的。怎么样，两位？哎，这首歌好听吗？好听，好听哦。说出了我们的心声，说出了心声，对不对？哦，以前有听过这首歌吗？没有，日常生活就这样。哦，对对，不容易。你觉得这首歌好听吗？不是问过了吗？好听啊，又怕他们没有真心的回答。最后给彼此一句话就好。谢谢你对我们家的付出。好，爷爷爱你。永远爱你啊！永远爱你啊！你没经济了，要接吻一下，没有要嘴对嘴了，嘴要嘴对嘴了，直睡一下，可以可以，来一下，来一下啦！这么快？没关系，没有关系。好啦好啦，不然我跟你，那你跟他。看完了爷爷跟奶奶这长达60年的深厚情感。接着浩翔来到彰化，要来找一位火车达人，究竟他们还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呢？你记得叫什么名字吗？陈大哥啦。哦，陈朝强大哥。哦，还好还好。对，他说在什么彰化嘛，社头。那快到了没啊？没到啊，坐很久嘞。啊，你哪有这个项链？这是什么？你也有啊。这个是人家那个什么到站的时候，啊，那个站长要交接打卡。打卡，我现在又没空，又在打卡。换你了，阿叻交接。这样吗？换你阿叻。不是啦，换嘞。这是以前哦，因为那火车哦，常常被人家偷开走。啊，这是他的大鼠。这里他们不会啦。啊，不然就是他们站长无聊玩套圈圈就好了。对，都行的。干嘛？搞啊！从头到尾这景都没变过，到底到哪里啊？我特快啦，这明明射头啦，这明明是变通点，人家酷火车便当。那陈大哥在里面啊，来问他，走。哎，一楼便当店，二楼没有动天。哎，你好，站长好，站长你好，不好意思，也该上班了。哎，这个到底是要干嘛的？这个是路牌套。路牌，类似就是通行证，火车的通行证。火车的通行证，对，就火车要开的时候，一定要这个路牌才能够开车。给那些车长用的，是，就是啊，列车长就带到下一站这样。你要带到下一站啊？如果他没有带这个到下一站，他就要火车要罢库。对，一定要在那边等。真的假的？这是通行证啊。是，没有这通行证，火车就是不能够开车。真的？是。啊，你不开车，你在这边干嘛？其实我是在卖便当哎，你的楼下便当店就是你的，是的啊，你穿这样卖便当，超酷的。这个是爸爸退休的衣服。好，爸爸是列车长，爸爸是司机员。
司机员是开火车的，每天开火车哎，哎，哇塞，你这个收集好多东西哦。所来的每房车，你要载阮去佗位打拼？所来的每房车，头前敢会起起站站？想要吃担面，煞无人开店，一人看着行李，故乡的工厂，一张平安符，一只金手指，观音妈你着。啊，这个好厉害哦！这都是你们收集的，这个好厉害哦！这是全台哦，目前全台有229个车站，那我这边大概收集了大概95%啦，因为有新的车站，它大概没有旧式的车票，这都是旧式的，小小一张旧式车票，全台290几个车站，229。从基隆开始，对，八堵、汐止，暖暖怎么没有？暖暖、三坑、松山、台北、万华、板桥、树林、莺歌、桃园、内坜、中坜、埔心、杨梅、湖口、新丰、竹北、新竹、香港竹南、大甲、丰富、苗栗、澎湖、三义、太阳、后里、丰原、潭子、台中、乌日、成功、彰化、花坛、园林、永利、田中、二水、林内、斗六、斗南、石龟、大里、民雄、嘉义、水上、南靖、后壁、新营、柳营、林凤营、龙田、八林、三外、新市、永康、台南、保安、中州、大湖、冈山、桥头、南子、左营、高雄、凤山、九曲塘、六块厝。行动差不多之类的。夸张了，夸张了，各位路客，各位路客，行动站搞了。我只擅长西半线，东半线我倒是没有。你把它补足，带大家环游台湾。你从板桥开始走啊，从板桥开始。所以你看哦，它每一个站到站的车票都有哎。哎，我刚刚看到一个站很特别。什么站？叫做荣华富贵。那我记得站是集集线还是内湾线？内湾线。内湾线，内湾有富贵荣华，哎呦，这倒是没有看过，真的没有看过。阿翔，你真的有做功课哎，竟然把车站名称全都背起来了。除了这些怀旧车票之外，火车博物馆里还收藏了许多已经绝版的纪念物品哦。浩翔现在看到的每一个文物背后都有不同的感人故事呢。有一对从台北来的夫妻，有一年来到二楼看这个怀表，他看到之后，他就下去找我，他希望我能够割爱了。啊？哎，我说哇，不可能吧，我这个怀表我花了好多年的时间才把它买回来的。结果呢，他说不管如何，不管多高价，他都要买。我说是什么原因，总让我知道。对，为什么？他说其实他也是台铁的眷属。是。那妈妈呢，现在已经移居美国。他爸爸早期是嘉义站的站长，那早期家里面也有这样的一个怀表，但是在搬家的过程里面遗失了，所以妈妈一直希望能够再找到这个怀表。他绕了好久，在我这边总算看到这个怀表，那他希望我能够割爱了。那时候阿嬷已经96岁了，是，大概96岁了。那我想说，应该要圆阿嬷一个梦了，所以这个怀表就卖给了那一对夫妻。好，那后来呢，这对夫妻我想说他们拿走之后应该就不会再见面了，隔了2个多月之后，他们夫妻又从台北特别开车，然后带了一瓶洋酒来送我。他说他把这个怀表送到美国去之后，阿嬷很高兴，每天就拿着怀表这样听，有时候就听着睡着这样子啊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怀表到阿嬷那边在我这边还要有意义，是的，对不对？他听到那个哒哒哒的声音，好像是阿公，然后回来跟他在耳边轻声细语，是这样。你看旁边还有那个什么黑胶唱片，那是还可以动的吗？我放给你们听，这是蒸汽火车的声音哦。是吗？是蒸汽火车的声音。民国68年录制的。哦，播了播了。听到这个声音，好像回到我彰化的老家，回到小时候了。因为我家里就住在铁轨旁边，真的。啊，晚上听这个，这个是我从小到大的摇篮曲。对，我家住在铁轨旁边。哦，真的哎，这个小时候都是听这个，因为我以前也是通车嘛，到高雄、台南、高雄这样子。然后当然不是蒸汽火车，但是听到。火车的这个轮子在铁轨上跑，空空空空空空，很有 feel， 很多情怀呢，就会慢慢的在那个声音里面跑了出来。
那个黑胶放出来那个火车的声音，那个也是我儿时的声音，一直到高中毕业，每天都是听这个声音，吃饭啊、睡觉啊，都有这个声音陪伴，一秒把我拉回我家，这样，那个是我觉得最有感的收藏。最后要谢谢浩翔这么认真的出任务，还带我们挖掘温馨感人的故事，也恭喜大家最后终于挑战成功啦！我追回大学生活，因为我这一辈子没有读过大学，我那时候没有很用功的读书，没有很努力。然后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要进去大学，因为对啊，大学生活是非常多彩多姿、非常丰富的，应该会有不一样的人生吧，我觉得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也希望能够追回大学那四年的生活，因为我考进大学没有认真的读，我觉得那四年有一点点浪费。如果是我的话，追回那青春岁月的事。我的心，我的心被我出卖，你的心，你的心再回不来，没了心，没了心，笑也无奈。等待，再等待，花朵会开。说忍耐，再忍耐，